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怪，欢迎收看今天的《逃离外遇现场》。听这名字，感觉应该非常特别啦，这应该是渣男先修班的游戏啊，必修课程《逃离外遇现场》。好，我们赶快来试试剧情模式。Go， 裸着上身，正在睡觉的我。嗯，怎么了？昨天真是尽兴了，在我老公回来之前，赶快收拾回去吧，别留下证据喽，辛苦了。那个叫什么橘子啊？糟了，还有十分钟，她老公就要回来了。那笑声好恶心了。我们先看一下，因为她刚刚写说只有十分钟啊，是人气偶像橘子的出轨对象。哦，我就是那个出轨对象，离开她的老公回来只剩下十分钟。不要留下任何的证据，快速的收拾东西，从这家里逃离吧。所以，我们是可以倾斜，可以滑，然后开，可以点击。好了，我们就 start go。这就是昨天的战场吗？枕头没东西。不能要密码。真的只有十分钟啊！这游戏怎么那么过分？娃娃，真相橘子，然后就好了。靠，抽屉没有。上面是那个啊，我们，就是哇，遗留的东西也太多了，太多了。袜子，柜子里面啊，西装一定是我的啊，还有没有东西？分秒必争啊，老公要回来了。还有其他地方啊，我们先看一下。这个按钮嘞？等一下，这绿绿的是什么？一个 T， 绿绿的是一个 T。等等，不，先不要到浴室啊，我们一个一个就这边啦。T 呀、啊，这个啦。T 好啊，有什么反应吗？没有啊，没反应、啊。我靠，手铐！昨天是玩什么啊？手铐哇，你们昨天真的太 happy 了。等，哎呦，但是分秒酒杯，酒杯不用收吗？酒杯啊，这边有西装外套跟衣服。这日期是6月15日啊，6月15日是今天啊。他会那个感应，就是我们今天的位置。铲子，锅子，钱包走了，昨天放哪去？最好钱包是在这里啊，昨天在厨房干嘛、啊？付钱呐、啊？外遇是不能付钱的、啊。鞋子，锁子，所以要一个小钥匙就对，这下面有什么东西？猫饲料，好，等一下，这里，都没有哈，都没有，我点击，猫点击那么多都没有。好，然后猫咪皮带啊，这边有啊，这边领结，猫咪，猫咪，等下猫咪好有吃啊，这应该是要倒饲料了。真秒必争，有了，等等，讯息1983，好，我们先回去，房间吧，酒好多、哦，八也好多，1983，一个，我的去，皮鞭你们昨天是拍电影啊？什么武士道阴影是不是啊？哇，等一下，好感，武士道阴影，等一下，这是1983吗？1983，不行啊！1983 ，no， 1983不行。牙刷，然后没东西，窗户嘞？天哪，按错了，窗户嘞？开窗逃，不行啊，要收拾软干净的东西。等一下，昨天是抽多少烟啊？是事后烟吗？你那刚才那个有5-6支以上了吧？上面没东西。不对哦，马桶里面，马桶只有屎啊。冲完水之后，眼镜啊，6分多钟了，怎么回？直接回来旁边呢？抽屉，镜子，没有，抽屉没东西。等一下，轻轻点，这是什么？还有麻波拉，还好我不抽烟呢。五二五一零二五是不是？哇！好急，一零二五 ，go， 不对啊，一零二五，
哎，为什么？哦，这里啦，这里啦，上面那个颜色啦，等一下回去看，回去看。等一下呢？哦，忘记看那个颜色是什么，真是的。蓝红绿黄，蓝红绿黄，蓝红绿黄，蓝蓝红绿黄，零五二一，零五二一，零五二一。哎，太快了啦！啊，再一次零五啊，零五二一。OK， 打开，打开。哎，我不要广告，广告不要来啦。真是的啦！时间会变快，时间会变快哦，时间会变快，好恐怖！等一下哦，刚刚那边时间怎么变快、啊？太夸张了！有一个书哎，这个按钮可以按？不可以，有一只猫。啊，这里啦，他说要把那个滑，对对对，荧幕往旁边滑，荧幕往旁边滑。压到了吗？压到了。OK， 这我的鞋子。OK， 鞋子，剩下。那个公式包，公式包，然后这个包什么？不是手机啊，十分秒必争哎！哦，钥匙，公式包，钥匙，然后光碟片，还看光碟片？靠腰，我去，好，我知道。刚刚那个开关到底是什么？对啊，那开关到底是什么？我觉得这边应该是可以开的、啊，这里还是往下拉。啊，往下拉啦！钥匙。现在还差什么？光碟片，光碟片，光碟片。等一下，光碟片吗？是光碟片吗？他刚说浴室啊，浴室，浴室，浴室有一个这里啦，这里是不是有一个？对，点完之后放水。我去，钥匙掉在浴室里是怎样？裤子都忘了脱是不是？我怎么点不到、啊？点不到这个也。对，算了，等一下再回来。所以我剩下，等一下，这边是不是有一个柜子？然后，在哪里啊？等一下，都迷路了，迷了路啊！等一下，这是不是应该这样？可以拿了吗？拿不到！时间分秒必争啊！拜托！拿到！哦，太夸张了！然后我开始迷路了！刚刚是不是有一个小抽屉啊？我知道厨房第二个，不是第二个，第三个，抽屉开，终于应该全部了吧？拿到，所以我看一下，我们时间，不对啊，还有个光碟片，光碟片这里 ，Oh no， 不要一个宕机。DVD 光碟片，呵呵，不管什么样橘子都最可爱的，是叫橘子吧？好，不管，就先加橘子好了。方法并不只有一种，这应该是提示。娘娘，这是今天的时间啊，当然要继续啊，我时间快没了。靠，门口还有炸弹，搞什么啊？是逃不出去就想吓死人啊？这太夸张了吧！还剩三分多钟，我等一下是不是还要再玩一次啊？有没有什么攻略啊？我不想再玩一次了，天哪，真的有够着急的。现在是要剪哪一条啊？用钳子嘛，对不对？只是不知道剪哪一条而已啦。通常红色三种颜色，但是要玩三次是不是？好，不然我们先捡红的好了，好吧？先捡红的。靠！无言的抗议啊！玩的那么辛苦，好了，不然我再玩一次好了。然后我们等一下看能不能快速的直接跳到后面那边，然后我们来看看有没有什么结局还是怎么样。好，我再玩一次。好，够，那我们就快速的解答一次好了啦，因为我们刚玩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是1983，每次看到皮片我都觉得太夸张了。然后上面应该是一个梯嘛，对不对？应该照它天花板上面那个样式。
哦，真的要把证据收好。你的皮鞭？不是不是不是。诶，其实啊，刚刚房间应该先把房间都搜刮清楚的。对，我们就赶快快速的。不对啊，房间这里是不是还有东西啊？对，袜子，然后还有一个像橘子的包包，不是橘子的娃娃。等等，抽屉呢？不能放过蛛丝马迹啊！然后猫咪还不能动，先拿皮带，然后还有 CD， 千万不要再按到广告了。这里好像没有，这里没有。对对对，不对不对。然后后面钱包，抽屉没有了。钥匙啊，好。通常那个只有鞋子啊，鞋子它会随机出现。然后其他的话好像都是在固定的位置，固定的位置 ，OK。然后这个我们好像是到医院的时候0521吗？可是先等等呢，我想先把外面搜刮完。对呀，然后这个好像是点击，大概是这个，这样牙刷新了，然后大概是点击这里的地方。怎么？先冲马桶，这个要先冲，然后眼睛才出现。然后马桶里面东西啊，又是洗手员，真是的。这里是不是有东西？对，这里没东西，然后上面有抹布来。OK， 现在还差多少东西啊？鞋子两双没有，然后啊，钱包，鞋子两双没有，钱包。等下猫咪还没弄嘛，对不对？手机嘛，对 ，OK。然后等一下，猫，钱包，啊、钱包在柜子里，就是锅子里，对不对？没有东西啊，我是不是拿过了、啊？所以那个不是钱包，啊，不是啊，那个是钥匙啦，钥匙是在那个浴室。书房等等来，记得对的，这里啦。然后啊，放水放太慢了，我时间紧迫啊。OK， 然后剩下两只鞋跟公事包，好，我们赶快公事包啊，这个是要往下是不是？对，然后钥匙。然后猫咪过去，先拿一本书，分秒必争啊！好，这有鞋子 ，OK。不对，然后先换书，公事包。哦，剩下钳子，鞋子，哦，对，好了，剩钳子。好了，我们等一下可以去过下一个那个剧情了，下一个结局看看。等一下，夹子是在这里。哇，就算玩过第二遍、第三遍知道答案了，还是会觉得很紧凑啊。在下面吗？然后用这个。OK， 是这样都过了吗？对不对？啊，我们刚刚记得是按蓝还是红啊？对不对？蓝还是红，所以这次的话，我看一下。然后，不对啊，中间这条应该也是可以按啊。中间这条，我按中间这条看看。哦，逃离成功！可是旁边那个是谁？那个不就橘子吗？他这个凶狠的表情是怎么回事啊？他是想要他死在里面是不是啊？成功逃离，然后毁灭了证据。但是最后目击的身影是，我自己乱掰的、啊，这个是不是就是其实女生还是想要杀死那个男生啊？虽然外遇偷吃，然后想要毁尸灭迹的意思啊？哇，这个渣男先修班的逃出外遇现场，这个结局最后结局真的有点匪夷所思啊！好了，反正今天就是努力的玩完了逃离外遇现场这个游戏，结局真的非常意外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你就记得订阅我，在家分享。我是阿怪。那如果希望我要玩什么游戏的话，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。
好了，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